你的 AI 编码助手是不是经常理解错你的意思？ Matt Pocock 的 Skills 项目147000颗星，5个月引爆开发者社区，专治 AI 编码的各种水土不服。它不是又一个 Web Coding 工具，而是一套真正的软件工程技能，让你的 AI 从代码生成器变成真正的编程搭档。你有没有这样的经历？想让 AI 改个功能，结果它噼里啪啦写了一大堆，完全不是你想要的。它话多，理解力差，代码质量忽高忽低。这是 AI 编码的4大致命伤。第一，目标不对齐。你说 A 他作弊，比新人还难沟通。第二，话太多，一个概念用20个词反复解释，绕来绕去。第三，代码不可靠，没有测试，没有反馈循环， AI 根本不知道自己写的是对是错。第四，代码越写越乱， AI 加速了软件商，1个月就变成一坨屎山。这些问题每一个都真实发生在我们每天的工作中。Matt Pocock 的解法很简单，把软件工程经典原则做成可复用的 /commands。Grill with Docs， 开工前先让 AI 把你拷问一遍，直到目标完全对齐。它还会帮你建立共享语言， AI 从此不再话多。TDD 红绿重构循环，先写测试再写代码， AI 终于有了反馈闭环。Improve Codebase Architecture， 每周跑一次， AI 自动扫描代码架构问题并给出修复方案，屎山还没成型就被铲平。30秒安装，零配置开干。每个 skill 都短小精悍，可独立使用，可自由组合。这些 skill 的设计哲学来自编程界几十年的验证。Grill with Docs 的背后是程序员修炼之道，没人一开始就清楚自己要什么，所以 AI 必须先把你问透。共享语言来自 DDD 领域驱动设计，让 AI 用你的行业黑话交流，而不是每次用20个词绕圈子。TDD 来自 Cantback 的测试驱动开发，红绿重构让反馈周期缩短到秒级。每个 skill 都是经过实战检验的工程原则，不是花哨的 AI 技巧。好的工具值得分享，优秀的理念值得传播。Matt Pocock 用147000个开发者的口碑证明了一件事： AI 时代，软件工程 fundamentals 比以往任何时候都重要。不是让 AI 替你写代码，而是让它帮你写更好的代码。现在就试试 MPX Skills Latest at Matt Pocock/Skills。Skills for Real Engineers， 真正工程师的技能。